摇晃比较大一点点，然后他就手滑，然后就刚好屁股直接栽到那个洞里面，然后整个就这样折下去。所以先屁股先落地，然后就整个下去了。对，然后我太太直接趴在那个洞，就亲眼看着他这样掉到下面，然后撞到石头，摔到水里面。请问一下，这是哪一位母亲愿意看到的东西？甚至还有人说我们为了诈领保险金。请问一下，15岁以下小孩可以领保险金吗？我太太自己就做保险业，她会不知道这东西吗？这些酸民麻烦一下，我们已经很难过了，很痛苦了，不要再落井下石。也希望各位媒体真的是照事实来报，不要在那边杜撰一些并没有经过当事人证明的东西，甚至直接把我儿子的照片、大体照片直接放到上面去。这对我们到底要几次的伤害啊？一直就是真的是很诚心想要协助我们解决这些事情，所以我也不怪他们，因为这个东西发生这个事情，谁也不愿意发生的。所以我只跟他们讲说，要求他们现在先把桥封住，赶快把这个问题整个都检查过，不要再有憾事发生。我儿子已经牺牲了，这也是他的命。我跟我太太也是讲说，尽量看开一点。想起来是很难过啊。那你现在对这个桥的疑点，你觉得最想理清的是什么？我没有什么想要理清的，反正就是不要再有人发生这样的憾事就好。有一说是说你们跟警方说让他自己走，你们有这样跟警方说？我们并没有这样跟警方讲，到底是谁传出去，我真的不知道。那跟检察官他们有什么疑问，或者是你们有什么疑问想要问检察官的吗？反正我们就是希望他赶快入土为安就好了。了解。我们只希望他好好休息，可以的话再当我们的小孩。